多谢男孩身边有，多谢男孩身边有，戏女前来还愿。多谢南海神庇佑，赐我转运红山，才能得以良人，圆了好姻缘。多谢南海神庇佑，多谢南海神庇佑。请问，何为转运红山？娘子，我身于恶命，命运多舛，日日来祈求南海神，可能是南海神怜我前尘。让我寻到一颗如此上等的珊瑚珠，我便带着珊瑚珠日日来拜，没想到真的能够时来运转。多谢南海神，不知你这转运红山能不能给我瞧瞧？自然是可以。娘子请瞧。多谢。请问小娘子，这转运红山是从何处购得？哦，无处购得，是我自己磨的，为表一片赤诚。珊瑚珠也是自己磨的，簪子也是自己做的。小娘子当真是用心良苦，不知这珊瑚珠钗能否让与我？我同你一样，仙君拼命克夫，同是天涯沦落人，你能不能帮帮我？我是卓宝斋东家之女冯五娘，绝对不会亏待了你。见过冯五娘，我是端午，恕我不能将这个给你。本就是图个心安。是五娘唐突了。我有一匣子珊瑚珠，若是你愿意。那我能从你那儿购得吗？海神呀海神，有人红口白牙无中生有，该当如何？你认得这人？我不认得。海神呐海神，有人谎言张口就来，又当如何？五娘子，你随我先去。哎，端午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们果真认识？不认识。认识，我们在合浦就认识了，是旧相识。冯五娘，我原……你竟然诓我！不是，冯五娘，我……